熊熊大火不断燃烧，建筑物冒出阵阵黑烟。台湾大学化工系17号接近中午12点传出实验室发生爆炸意外，就是。 听到风一声，然后就一堆白烟。我刚进实验室，大概1公尺的距离。所以里面是学生自己在做实验。对。消防表示，当时位于二楼的实验室进行鱼实验，疑似实验不慎导致意外。火势在事发半小时后扑灭，共疏散11人，9人送医治疗。其实我们还不太确定是爆炸，但是有同学提到说可能是爆炸，那环卫中心后续会再去了解当中了。 9位是送医院嘛，那有7位呢是疑似是那种吸入性呛伤，那有2位是有烧烫伤。据我所知，他们的伤势都蛮轻微。9名学生分别送往台大医院、万方医院救治，受伤的学生皆意识清楚，生命迹象稳定。医院有接收6位疑似毒化灾的伤患，他们都是些微的。 吸入性的呛伤，那目前也没有呼吸窘迫的现象。那我们现在预计给他观察大概6个小时，看他后续的变化。意外发生原因，实验当时使用何种化学液体，有待消防火调报告出炉。学校也会加强宣导安全防护措施，避免意外再次发生。大爱新闻周梦如、邓颖中台北报道。